前交通部长李炳元因为逼出外缘歹代刷进来请辞，今仔日行政院长窦英泰宣布由行政院发言人陈世凯来接任。不过因为陈世凯无交通专业的背景，就受到外界质疑。窦英泰表示，伊对陈世凯有信心。因为交通委员会民进党立委表示，陈世凯就要投入真济时间来了解交通部的业务。台上出席长官有行政院陈世凯发言人。大家好。主持行政院会后记者会，不过这是陈世凯以行政院发言人的身份最后一届，因为赖清德总统甲行政院长窦英泰已经确定要让陈世凯接任交通部长。世凯兄在台中市议会多年的服务的工作经验，也对地方的交通事务相当的熟悉跟了解。除了所学自政治的专长之外，他又有企业管理的学习过程。有足够的能力，也有充分的准备，可以去因应现在交通部非常多的业务。前交通部长李炳元顶礼拜互人押出婚外情，快速请辞核准，陈世凯接任部长的职务。今年47岁，伫东海政治系毕业，大学时阵就加入民进党青年军，隶属新潮流派，并连续当选3届的台中市议员，是党内重点栽培的中生代。需要担任赖清德2024总统大选竞选发言人，期间得到真大信赖。不过，陈世凯无交通背景。要管理包括海陆空建设甲观光运输的交通部，和各界拢正意外。当然，有哪有真侪质疑的声音。说服国人是陈世凯的交通专业在哪边，以及陈世凯有没有办法有这样子掌管大部会的能力？毕竟交通部的预算每年本预算就几百亿，有没有办法能够带领整个部会往前迈进？他对总统跟院长的思想应该蛮了解，可以表达很多重要的意见。也希望说未来的交通部长可以要多花一点时间学习哈。国民党立委讲，内阁部长已经无蜜月期。交通委员会的民进党立委坦白讲，交通部长的职务真专业，但世凯都要开真侪时间来了解相关的业务，展现出是新人的实力。记者综合报道。